联程共享江淮 IUV5 总线协议开关车门不需破任何线，通过 OBD 口来控制动力开关车门。那目前都是联程评估来的这些车辆，上次已经安装了200多台车，全部开走了，然后又开回来200多辆车，全部都是这里，都是江淮 IUV5、IUV4 的车辆。今天天气比较热，所以在中午的时候安装。我们安装它的时间大概是在10分钟以内安装完成。安装手法很简单，不需要破任何线，不像像市面上有的安装一台要1个小时，还把原车的线给破解掉，这会影响到他们整个的后期的保修等一些服务。行，那就先介绍到这里。